不学，好，O 不 OK？那 OK 的话，我这边再唠叨一下哦，我再讲一下，在今年哦，110年哦，有几个重大，不管是在公共卫生哦，或者好吗，新的一些时事上面，你比较容易考的题目哦。一生大概只有一次啊，你会在做我们的第三集哦，所以新冠病毒是对我们大家来讲很大一个冲击哦，110年，这个新的一些政策或者是法规，好吗？它会考在你的不同的地方哦，例如会考在你的社区护理，或者考在内外护理，或考在产科，不见得儿科。好，我先讲一下啊，第一个，这个是最新的十大死因公告。所谓最新的是指109年哦。那麻烦同学注意一下，我们的几个，好，十大死因哦，第一个跑不掉是癌症哦。那癌症同学要听好，如果考你癌症的死因哦，答案是什么？肺癌。所以在你的内外考，像女生呢，肺癌通常是肺腺癌死亡哦，是哪一种基因所造成的？但是如果是以发生率最高的，帮我记一下，这叫大肠癌。这是第一个，十大死因第一个还是一样，跑不掉癌症。第二个是心脏病，heart disease。第三个我就很特别注意到，答案是肺炎哦，肺炎。你说跟新冠有关吗？No，这边肺炎大部分都是吸入性肺炎，在你的内外会考。老人的吞咽反射比较差，所以吸入性肺炎，老化很多。好，第四个是中风，第五个是糖尿病，第六个是意外。好，大概记到这边就已经够多了，所以记前三个啊，这个是好，我们6月底才公告的一个109年的十大死因。第二件事情呢，我们来看看以各年龄来讲哦，各年龄层来讲，0到1岁哦，这叫婴儿，你一定要记哦。所以人家讲到婴儿死亡率，婴儿死亡率是指什么？那婴儿呢，在我们的去年年底哦，它的第一大死因叫周产期病变。你说老师，这什么叫周产期病变？通常周产期要这个在我们的社区应该会讲到，是指怀孕28周之后到出生1周内叫周产期。所以呢，通常是哦早产 PP 哦所造成死因。那这边就会考到像我们的 RDS 呼吸窘迫的一些症状等等，好吗？好，那婴儿的第二大死因是先天性畸形。好，这是第二个按照年龄来划分的。好，第三个呢，同学注意到，这个是1岁一直到25岁之间，主要是我们的意外为死亡，交通意外为主。那如果是26岁以上，都是以癌症为死亡，好吗？那我要特别请你记住，小朋友的癌症哦，跟大人癌症的差异，小孩癌症呢是 ALL 为主，这个叫做急性淋巴性的白血病，所以呢，好，它跟大人，我们刚刚讲过，大人是什么？当然是肺癌，好，不一样。再来呢，儿童呢还常见有脑癌，还有核结石，大于10岁这两个预后最差。
所以通常好发如果是在五到九岁，他的愈后是比较好的，这个要注意一下。那脑癌呢，是在学龄儿童。至于喉结是淋巴癌，是15到19岁，是青春期。好，是如果再考你第四个，通常机会比较小哦，比较小，是视神经母细胞瘤。它是一种交感神经的垂直细胞，垂直细胞。所以这个是癌症哦，在小朋友跟大人上的一个相当大的差异。好，第五个，如果按照我们的青少年，青少年定义哦，也在儿科的范围之内，12到18岁我们叫青少年，它的主要死因呢有三大类。你要记得是第一大类是交通意外，第二大类居然是自杀。最近好吗？很多同学情绪紧张，压力非常非常高，老师建议您两句话好不好？这也是跟画画讲的好吗？不要跟别人比较，自己念多少算多少，好吗？因为时间上会给你的压力，所以持久战是一个战胜自己的方法。累了休息，然后继续念书。好，这个是我们心理上很大的一个挑战啊，这考试对同学来讲。第三个是癌症死亡。然后呢，我们最近呢，像电子烟啊、加味烟哦，是造成青少年哦肺癌急剧上升的一个很可怕的原因哦。好，有一部分东西跟儿科没有关系哦，所以我要你稍微注意一下十大死因哦，在我们这边有新的公告，新的公告。第二件公告啊，是产检的公告。产检呢，一共14次哦，从7月1号开始。啊，你说老师，那他如果没有写7月1号呢？你还是用旧的，旧的就是十次，旧的就是十次。那怎么背啊？很好背。我们把产科分成怀孕三阶段，那怎么背啊？2、4、6，好吗？所以加起来，哎，这个对不起，好吗？这个加起来呢，一共就有14次。好，这第一期、第二期跟第三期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讲到第三个，一共14次啊，记起来。长照服法哦，这个是会在你的社区比较会考。也是在6月公告新的修正案，护理人员可以做长照，这个没问题啊。我们目前是用2.0计划，它跟病历是一模一样啊，所有的照护法跟病历是一样。后面呢，这个是重点，7年，好吗？那未成年到成年后的7年为止哦，所以这个是在最近公告。那至于新冠的话哈，我想各个科的老师都讲过，这 RNA 病毒哦，它变化非常非常快。现在变化最快的叫做 Delta 株哦，那叫印度株。那你可以选择有4种疫苗可以打，好吗？但是国产的还没出来，就不知道你有没有机会接种。18岁以下哈，不打 AZ 了 ，AP、
怀孕的可以打疫苗。但是呢，这个 AZ 是腺病毒为载体的，你可以打我们的 mRNA 疫苗。这个有什么莫德纳啦，有辉瑞啦等等哦、喔，所以这个是新冠哦、喔，怀孕是可以打我们的疫苗，没有问题的。好，第三件事情哦、喔，新冠呢，它归在第五类的法定传染病。不用怀疑，二十四小时之内报告。如果是第一类的，你就记住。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。